大家晚上好。授人以鱼还是授人以渔？这两天做的科普大家就质疑了啊，就直接告诉我是什么中成药。我以前是这么科普的，是不是底下就有人说这个药一点用都没有，那个药一点用都没有，是不是？所以我现在不太去讲中成药了。原因是什么？我做的科普呢，对于中医爱好者，对于一些中医师可能都会有一定的帮助。那么家长如果想学中医的，可以储备一些中医知识，这是我现在去做的。包括这次讲咳嗽是吧？我从这风寒咳嗽、风热咳嗽到现在讲湿积咳嗽，今天给大家讲这痰热咳嗽、痰湿咳嗽等等这一系列的，就是想帮助大家去掌握一些方法。系统的掌握以后，你比如说我讲一个风寒咳嗽，把风寒咳嗽掌握了，那市面上治疗风寒咳嗽的药就多了呀。我根据说明书能不能去使用，自己有一个最起码的一个判断，也不至于有时候我们一些外行要给你开药，你比如说一种病给你开3种、4种中成药一起吃，犯这样的错误，是不是？今天来给大家讲痰热咳嗽还有痰湿咳嗽。痰热咳嗽它的由来是本身你素有肺热，或者是由外感寒化以后，由寒化热以后导致的风热闭肺症。那么风热闭肺症呢，没有得到很好的救治，就出现了痰热壅肺。那么痰热壅肺以后会出现什么？剧烈的咳嗽，卡这种黄稠的这种痰，有时候还不容易卡出来，舌质是红的，舌苔是黄厚腻的。这个时候我们选择的方剂可以选择桑白皮汤。如果说这个痰特别难卡出来，还可以桑白皮汤合上千金味精汤来进行治疗。如果这个痰热咳嗽呢久治不愈，损伤我们人体的正气，导致我们人体正气亏虚，这个时候还可以出现一个什么呀？叫热痰寒化，又从热转化为寒了，这是热痰寒化的一个过程，就会出现什么呀？嗓子呼噜呼噜的，老感觉有一口痰这个时候呢，痰白清晰，是白痰，是稀痰，舌质是淡的，苔呢是这种白厚腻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什么呀？可以选择2陈汤加上3滋养亲汤来进行治疗。这个过程希望大家能掌握后面我再一一给大家去进一步讲解。这回呢，我们一次性就像讲课一样，慢慢的把一个症状给大家讲透，我再去讲下一个，包括单方验方在后面一个一个来讲解。父母对爱妻，孩子少受罪关注，我是刘坚叔叔。